好大！还好我们下来了。中国云南梅里雪山最近上演惊悚一幕，那还有人吧？有呢！哦，好大！游客目击雪崩迎面扑来，连忙躲进棚架避难。过来了，帽子戴好。尽管做好心理准备，但眼睁睁看着滚滚白雪冲到眼前，还是忍不住尖叫。雪山景区工作人员表示，这几名游客很可能误闯禁区。那个雪崩可能在我们那个未开发区域那个滨湖那边。进入之前，我们有签订那个游客协议，有劝导员在那边未开发区那些不要进入，那些有提醒的。不过，就算不是未开发区，一样危险。我跑！我走啊！还有游客短短几秒就被大雪吞噬。由于画面太过惊悚，甚至登上国际媒体。According to Chinese state media, the avalanche happened in an undeveloped part of Meili Snow Mountain National Park scenic area, and there were no injuries. 专家分析，位处云南、西藏交界的梅里雪山，10天内就有8天在下雪，加上山顶风速超过12级，才会频频传出雪崩消息。为了呼吁游客重视，相关当局还推出宣导短片。雪过天晴时，不要立即出发登山。此时新雪没有充分沉淀，随着晴天温度上升，雪层会越发不稳定，很容易发生雪崩。尽管这起意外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不过冬末春初是雪崩频发季节，出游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以免乐极生悲。三新闻综合报道。